浙江丽水我真去过，真去过啊！浙江丽水有很多很多好玩的地方，像那个遂昌的金矿，对不对？我去过，还有什么松阳的啊？松阳古市镇的有一个叫万亩茶山，对吧？大木山好像叫大木山，是吧？这个大哥，招财进宝大哥，我说的对还是不对？是吧？我去过啊，你们这个丽水特别特别的好玩啊。你也去过很多吧？对，我也去过很多，松阳这个茶叶特别的有名啊，对，是吧？所以说我去过很多很多的地方啊，对，金矿，是的啊，遂昌的金矿。来，这个大哥，你给我点了关注，送了粉丝灯牌没有？因为我预计的话，今年我还要去一次，尤其是你们松阳啊，松阳大木山，懂吗？有我一个朋友，懂吗？万亩茶园那里有我一个朋友啊，准备这个过年的时候回家路过那里啊。啊，切完这点就去了，好嘞好嘞啊，那我们等一下就上上面去看一下，我都有点这个破笔砚了啊。哎，这个阿姐，像这个是用来做什么的？这个哦，那个嘛，就给我爷爷嘛，他今年呢103岁了。你爷爷都103岁了啊？然后我要给他做一个烟斗。就是搞这个，然后就是钻个洞，是吧？啊，但是这个用我还真不会用啊，咱直播间有没有人见过这个东西是用来做什么的？主播在哪里？我呢是在这个云南啊，大美云南西双版纳中老边境这里。咱直播间有没有人用过这个东西？我记得好像我爷爷的时候，爷爷啊时候用过这个东西啊。这阿姐现在这个还能用不？这个可以用的呀。可以用，等一下你能不能演示给我看一下？我都不知道这是怎么用的，钻小洞的是吧？他说给他这个爷爷做个烟斗用一下的。啊，竹子啊，就是砍这个竹子哦。对，你们这边那个烟斗好像都是那种，就是水烟的那种啊。对。啊，你钻一下，我看一下哦。这个我光见过，但是我不知道怎么用啊。啊，这个。对对啊，这个好用是吧？来，哥你们啊，我们来看一下啊，这咋用啊？这个。这个嘛，就是这样子。哦，钻子你们都用过吗？啊，你们都认识吗？认识的你们打个一啊。哦，就是这样，这也不转呢它。啊，等一下他就转了呀。啊，等一下就转了。哦，首先要把这个搞平衡了。哎，这个是你们买过来的还是自己做的呀？啊，这个嘛就是我阿爸做的。啊，你阿爸做的。哎呦，你阿爸手还巧嘞，我看着也有点像新的啊。还有一个大的。哦，还有一个大的。大的我就让他做一个小的给我。哦，来，哦，这个，哦，就这样钻是吧？啊。妈呀，好神奇啊这个。哦，这样还可以这么用啊。啊。来，你们都用过没有啊？当然是自己做的了是吧？哟，这样挺好的啊，哦，这个还挺好的啊。你看他这个做的挺好的。这个做的好，这个做的好啊。我还真我是小时候见过，但是从来没有看过人家用过啊，等于是老物件了是吧？你们都用过，很多人都用过啊，哥姐们，你们都是几零后啊？用过这个东西啊，是吧？对于我这种90后来讲的话，真的都没有用过这个东西啊。那行了行了，阿姐啊，哦，就这样。那个我能不能等一下我体验一下？那你可以体验一下 我来体验一下，你看行不行？啊，可以，好不好？啊，来，我来体验一下啊。啊，你帮我拿一下手机，可以吗？啊，你帮我拿一下手机。你会不会的了？我学习一下啊。好，那你学一下。我学习一下啊，就这样。啊，就这样。啊，对。哎，也不转呀。转了呀。哎，怎么到我手里就不转了呀？啊，就这样。啊，得两只手啊。啊，对。哦，这样，哎，哎，是啊，就这样是吧？嗯，哎呦，掌握到节奏了，哎，会不会？你看我这样转的合不合适啊？还可以，要小心的喽。哦，这哎呦，别搞了，搞了，等一下，我这个等一下搞坏了，我还不会做啊，还没办法赔给你啊，是吧？对，都是这个哦，老人家用的哦，你们家也有这个东西是吧？那行吧，行吧啊，那我们就到上面去看一下啊。哎，阿姐，其实我有一个特别好奇的一个地方啊，就是像你们这边的话，就是空格族嘛，少数民族很少都出去到我们内地啊，什么北京、上海、深圳、广东嘛去打工。那你们为这个平时这个零花钱是从哪里来呀？那我们这边嘛就不出去。别的地方去的啊，我们呢就在前面东面那边打工啊，前面的东面去打工啊，然后呢就是我们这里你看到住在山上吗？哦，对呀，吃山吗？靠山吃，这山上有啥吃的呀？也看一下，就是摇钱树啊，摇钱树啊，哦，这个是，这也没有结那个香蕉啊，啊，这不是香蕉。
香蕉，这是摇钱树来的。这是摇钱树。这是橡胶，就是橡胶树。枕头的那个橡胶，还有轮胎。哦，那种是吧？哦，我懂了，就是做轮胎的那种橡胶。哦，我听成香蕉了啊。橡胶树就是这里。对啊，他们云南西双版纳呢，可能没来过的不知道啊。云南西双版纳就是我们平时用的什么轮胎呀、鞋底呀、还有乳胶枕头啊。90%以上他们的原材料橡胶全部都是来自云南的西双版纳啊。对，他们当地称为叫摇钱树，因为这个东西的话就是每天你割了都可以留下来，留到碗里面，然后他们都可以去卖钱啊。叫啊，带我去看香蕉啊，也可以啊。哦，你们这边的话就是下边都是不住人的喽？哦，都是用来堆放这些柴火啊。对，一看，等一下去你家煮饭那就算了啊。这个阿姐，一看这个阿姐家就是一个勤劳的人。为什么？谁家这个柴火比较多，谁家这个柴火码的比较整齐，说明他们家勤劳，懂吗？我估计的话，你家这个柴火，现在不砍的话，过年也烧不完啊。烧不完。对，是感谢啊，送出来的棒棒糖啊，谢谢大家送出来的这么多棒棒糖啊。烧点水喝吧。去你家烧点水啊，哥你们要不要去一下？去一下看一下啊。看一下我妹妹。哦，妹妹真好看呢。啊，你妹妹真好看，我怕我这个，我怕我这个看到你妹妹那么漂亮的话，我都有点自卑了，懂吗？你也好看呢。我。来，哥们，他们说去看一下，那行，那去看一下。你拿这个柴火是？去烧水喝吗？啊，去烧水喝是吧？哦，这是煮饭。哦，你们平时煮饭的话，基本上都是用柴火是吧？用柴火。那行吧啊。哎，你家这个楼梯是在哪里啊？怎么都是一空空的呀？哦，我家楼梯在这里的。楼梯在哪？哦，这里是吧？哦，你们家这个楼梯也都是这种木楼梯啊？哟，这个很古老了啊。那个阿姐啊，这个你家这个房子我看着这个年代的话应该也不短喽，是吧？对，我们这里都是这样子的房子。都是这样是吧？就是大概应该也不少年了啊。100来年了吧。哦，是我看着应该有不少年了啊，几十年肯定有了啊。有是吧？嗯。我就这样上来是吧？这是阿姐，你看我这个第一次，哥你们哦，我们第一次来到他们这个少数民族，人家呢的确很热情，但是咱也不能空着手吧？啊，我们是不是要等一下去超市里面买点东西啊？叔叔阿姨们，你们觉得要不要？哦，你看他们都是依山而建啊，依山而建。来，哥们，你们觉得要不要？啊，要不要去买点礼物是吧？毕竟这个第一次去别人家去做客啊，空着手我感觉不怎么合适。你们觉得要的你们就打个要啊。来，咱直播间300多人怎么没人讲话了呢？啊，叔叔阿姨们，你们帮我出出主意啊，对吧？因为毕竟呢这个我年纪摆在这里是吧，人情世故呢不是很懂啊，你们可以帮帮我出出主意，对不对？出谋划策啊，要不然等一下是吧，一家人回来的话，一个陌生的男的在这个阿姐家，然后呢空着手不合适啊。哎，这个阿姐啊，我就是想这个问你一下，就是你们这个村子里面嘛有什么超市或者是卖东西的地方在哪里啊？我们这个村庄呢是没有的啊。村庄是没有啊。嗯，我们买东西的那对呀，你们平时车子来了就买，他就按一个喇叭，你听到响了你就去买的。哦，听到响了哦，等于是那种流动性的是吧？嗯。哎呦，那咋整呢？那哥姐们这咋整？那等于是这个来嘛是没有啊？这是我上去啊，上去有点尴尬吧？啊，不会啊，上去有点尴尬吧？那行吧啊，那我们就上去这个看一下吧啊，拿包个红包行不行啊？哥姐们，我们等一下这个包个红包吧啊。行吧，因为我呢就是一般呢都会走进一些少数民族嘛，都会装一点现金啊，然后就带个红包。我们实在不行的话，等一下就包个300-500块钱红包吧。你们感觉这个合不合适？哎，包个300还是500这样吧，哥姐们啊，如果说对吧，可以是没人在讲话啊啊啊，对吧？包个这个，如果吃饭就多包一点啊啊，这个就是你们家是吧？哦，这个，哎，这个阿姐啊，这个你这怎么这么多这个菜呀？这个菜嘛太多了嘛，然后我们要
采了要拿一点去卖。哦哦，去拿到这个赶集去卖掉是吧？对。哦，今天就是今天是不是因为下雨的，就是没有去是吧？哦，他们这边的话就是家里家家都种这个菜啊。对。种这个菜呢，就是留着什么？就是留着去这个赶集啊。好的，赶摆吗？这如果空心菜是吧？啊。哦，这像这个一把的话，就是多少钱呢？一把。那有时候嘛，你也知道我们这里卖东西嘛，就按堆卖的。哦，对对对对啊，也是啊，他们云南，对他们云南呢，就是什么啊、一年四季如春嘛，所以说他们这边叫有那句话叫云南十八怪，懂吗？瓜果蔬菜都是论堆卖啊，哦，就是这样是吧？对他刚采来的，可能由于下雨还没有及时的去拿去混钱啊。你们那边是两块钱一把是吧？哦，这他们这边是五毛啊。哎，这哦，这个就是你们的房间吗？对，幔帐。哦，幔帐哦，你们这个门称为叫幔帐。啊，对。哦，跟我们那边不一样啊。就住里面。啊，一家人全部住里面。啊、哎呦，这个各位们，这个图案挺好看的啊，图案挺好看的啊。我们这么离老挝也近嘛，就是图案跟老挝一样的。哦，等于你们这边也是属于那种东南亚啊、哦，热带雨林啊。哦，一两公里就到了啊、哦！一两公里就到老挝了、哦，那么近啊！啊，很近。哦，我二姐、大姐就嫁老挝。啊、哦，你大姐就嫁到老挝去了。对。哦，哎，这个你阿妹呢？我阿妹啊。哎呦，哎呦，看来哥姐们啊、哦，看来我们中国人啊、哦，看来我们中国人无论大小还是比较喜欢看这个的哦，《西游记》是吧？哦，对不对？他们这个少数民族的话也喜欢看这个啊、哦。这是，哎呦，这个阿姐啊，像你们家这个电视的话有年头了啊、哦。这个啊。三年了，才买来三年啊，三年了。哟，这电视的话才三年呢、啊，哥姐们，咱首先还有没有人知道这是属于什么电视的啊？打在公屏上面，我看看谁啊还能说得出来这叫什么电视的、啊。现在都是很多都是你们都是液晶电视了，对吧？这个还能不能记得叫什么电视啊？三个字啊啊，两个字啊，打在公屏上面啊。哦，这个还是我们。几十年前的那种啊，你看这样可以拧的啊，拧就是换频道是吧？哎呦，这电视没有啊？啊、对我们家现在没有这个电视，懂吗？现在没有了啊。对，哦、你们这边的话就是家家都是这种电视吗？那有些都舍不得买的还没有呢。啊，你们这边啊、哦，就这电视有的人还舍不得买呀？不买。不买。哦。哎呦。有些有，像我们家有阿爸吗？就。我们不是卖东西赚了钱吗？然后就省一点 就省一点就买个电视。哎，我们小时候也是一样的，我们小时候呢就是买一个电视，我们全村人都来我们家看电视。我家的也是要来的啊，也是要来。下午了来。对，黑白电视啊，家们，黑白电视机你们有多少年没有见过了？这个黑白电视机啊。我拿这个去这边煮饭给你吃。啊，去煮饭呢？那是煮饭就算了吧，啊，煮饭就算了吧，啊。哎呦，这家们你们有几十年没有见过了？有没有二十年？少说应该有二十年没有见过这个黑白电视吧？啊？哎呦，阿姐啊，这个我问你一下啊，这电视这个阿姐说了，懂吗？这个电视的话有差不多三年了，或者啊，在我们那边的话啊，哥你们在我们那边的话至少有二十年没有见过了，是吧？至少二十年了啊，十年都没有见过。哦，我还记得我们小时候啊，哎，阿姐啊，哦，这个是什么东西啊？哦，那个啊，那个你就来给你们这个有没有人见过的呀？这是什么？怎么这么大？哦，这个、这是葛根吗？这个不是葛根的喽。哦，这个不是葛根。哦，这个不是葛根呐。来，哥爷们，这个知道有这个是什么的，知道的可以打在公屏上面啊。这个你都不认识啊？嗯。哎呦，这个的话嘛。这个，这有、这个、来咱直播间叔叔阿姨啊。的那个山药。山药。啊。说山药是这样吗？不是吧？我们那边山药的话，只有这个手指这么粗啊，那种就是因为我们山东嘛，就是。种山药也比较多嘛，都是种那种铁棍山药啊，但是这种的话还真的比较少嘞，还真没这个不常见了。你这样，这个阿姐你拿过来我看一下，好不好啊？哦，
那我拿给你看一下嘛。啊，啊，拿过来我看一下啊。这个的话你都没有见过。真没有见过。你看。哦，就是你们山上面自己去挖的喽。哦，对。哟，这东西好东西啊。你做吗？哦。吃核桃吗？哦，吃核桃啊，这核桃也是你们自家的吗？是去。对，树上有一点嘛，这是新鲜的。哦，新鲜的核桃。哎，不用，谢谢阿姐，不客气，不客气啊，不客气，我就是了解一下这个，懂吗？了解一下这个。这新鲜的好吃嘞。这个山药，这个山药的话，就是你们平时的话，就是买过来，就是去挖了嘛，就是挖过来的话，自家是吃啊，还是也是跟菜一样拿到这个镇上面去换钱呀？这个的话嘛，我们吃肯定吃不完的，就是。哎，算了吧，算了吧，啊，对，就是也是吃不完，然后就是拿到这个上面去换钱。啊，哦，原来是这样是吧？对，是的啊，原来这样。这个如果说去卖的话，就是卖多少钱一斤啊？啊，我们拿去赶摆吗？就一块吗？哦，一斤这样子。就一块钱一斤啊？啊啊！哎呦，阿姐不会吧？我们这里都是这样子的、啊、我们那边就是大棚子里面啊，或者是那个露天种植的，就是那种铁棍山药，像手指这么粗，我们都是差不多卖到八九块钱一斤来。你这大山里面野的你才卖啊，你才这个一块钱一斤啊？这是外地老板来收的嘛，我们的话、去赶摆的话也就这样子。对，是那么便宜，有时候按规卖的，你不知道一块不到、哦、那这样你这个你卖给我行不行啊？因为我旅游嘛，对吧？我旅游我是开那种，就是说边做饭边旅游的那种。我有时候呢也会做饭，知道吧？因为走到大山里面嘛，没有一些饭店，我也会做饭。你看你这个卖给我嘛，我也想尝试一下你们当地的一些这种山货。哦，那你喜欢你拿去、哦、你们那边十块是吧？所以说可你们他们这边的话就是物价比较低一点啊、哦、物价比较低一点，那么便宜没关系的。哎，不我不能占你这个便宜啊、嗯、不能占你这个便宜。这样这两根的话我们就是按照各位姐妹，这个两根你们说给多少比较合适呢，是吧？多少钱一斤比较合适呢，对吧？各位姐妹你们自己说，太便宜了。对，他们这边的话就是叫云南十八怪，懂不懂？这边下雨那边晒，老太太爬树比猴快，瓜果蔬菜他论堆卖，他们这边懂不懂？所以说啊、哦、比较便宜。你们感觉给多少合适呢？就给个100吧。啊、哦、给个100行不行？那阿姐等一下你找个袋子你帮我这个装一下好不好？帮我、不要不要，这太多了，哪里要那么多，100也太贵了。不你帮我这个装一下，因为那很多东西呢我们是什么花钱是买不到的，知道吧？啊、那我们山里的话，那很多东西花钱也是肯定是买不到的。对啊，你帮我装一下，没事啊。哎、那个太贵了，那不要那么多。不是这个，阿姐、嗯，就是还有你家呢，因为我呢就是比较喜欢吃一些山货嘛，哦、懂吗？所以说你家还有什么山货，就是自己挖来的？你看看啊，还有哪一些好的东西？你看拿出来，顺便我也一起买一点，买一点我就拿回去自己做，懂吗？对，是的，很便宜。你旅游的话吗？啊，我怕太贵了，你又舍不得买的了。舍不得买。我家东西多了。哦，那在哪里呀？这里就是等。哦，这里面。哎呦，这里面这些都是啥呀？这袋子里面是什么东西啊？这个的话就晒干了，又放在口袋里面。哦，有，这些都是好东西来的。这个不是那叫那个灵芝吗？是也是你们自己采的吗？对。哦。那你不去山上，你就遇到了就采，这又不多。哦，等于也有老板过来收。啊，有。哦。你看我们家趁什么？这黑不溜秋，这是啥呀？这个我都不认识。哦。啊，这是什么？咱直播间有没有见过的？我都不认识这个东西啊。这拉拉果来的，你看。哦，拉拉果。哦，对，是的，他们这边的话就是。在这个大山里面啊，哎，这个我认识啊。哟妈呀，这叔叔阿姨，这他们家也有啊。啊，他家还挺多的嘞，这个东西。哇塞，这不是很贵的吗？这好像都是哥姐们有没有认识这个东西的啊？认识的我们可以打在公屏上面啊。这个东西好像都是按根卖的啊，一根多少钱？一根好像就是几十吧。来，叫什么名字我一下子想不出来了啊、哦、之前的话我在西藏那边哦见过这个东西，他们当地人的话都去山上面去刨这个东西啊、哦、来，给有没有知道的我们可以打在公屏上面。我们对哦，这你家、就是、哦这你家也有啊。对，哦妈呀，
到那边冷冷的那地方才有的。哦，到雪，对对，是的啊，对，就是要海拔特别高啊。嗯，都我不知道。去的话要远一点。是什么好东西？拿出来看看是吧？他家的好东西，妈呀，真多。这个是我认识，这个是那个天麻，是吧？煮鸡吃的。啊，煮鸡吃的，对，不管说煮鸡、煮鸭、煮排骨啊，都可以。哎，这个天麻哦，这天麻不错。哦，也是你们都是所有东西都是山上挖的是吧？那你看不挖这手都这，哎呦，这手是的，你看是指甲里面都是泥啊。我们都是靠山吃山。对啊，这个呢？啊，这个呢？这是这个叫什么来着？各位姐们，这是叫什么？这好像是叫我想不出来了啊。阿妹，这个叫啥呀？阿姐。这个的话叫石斛啊，是啊，对，铁皮石斛啊，对，哦，这也是你们家的，这是坡上采的吗？肯定是我家的喽。就谁就是去山上去采，谁采到就是谁的。这又不多啊，也不是自己哦，不是等于不是自己种的喽？不种的哦，不种大山吗？大山里面，哎呦，下次我机会，下次有机会我这个多留几天，你带我也去采一点哈。哦，这个是三七是吧？这个是三七啊，哦，这个是，哎呦妈呀，这个你家也有啊？啊，有啊。不对呀，老板家还这你家怎么会有这个？这个的话不是那个东南亚的产物吗？因为我之前去过泰国嘛，哦，懂吗？所以说那个导游嘛就跟我们讲嘛，说这是叫那个叫植物燕窝雪燕是吧？啊，对对对，说这是东南亚的产物。只有老挝泰国那边才有啊，你家怎么会有这个东西啊？那你看我家离老挝两三公里就到了，那肯定有了呀。哦，等于你们这边是，啊，哦，搭界哦，边境是吧？啊啊，对。哦，对对对啊，这个阿姐刚刚说了，只有两公里。哦，对，她大姐就嫁在老挝是吧？啊，哦，所以说他们这边的话，只有到老挝只有几公里。对。哦，那这是你拿过来我看一下啊。你想看这个啊？你看一下啊。这个我想吃，其实这个东西我知道是好东西。这个灵芝，嗯，这灵芝是咋吃法？这灵芝的话，这个的啊，我们不吃的喽。啊，我们要吃这个哪一个？哦，这个粉。啊，这个灵芝。哦，这个是那叫那个豹子粉是吧？灵芝豹子粉。哟，妈呀，这个东西的话，在我们那边吃，我吃不起，吃不起。阿妹，这个，我说不，你。哎，你别冲，哎，别跑，我真吃不起，真吃不起啊！这个东西2000块钱已经在我们那边，没事，这是泼上了吗？啊，就给你倒一杯吗？给你搞。哎呦，这，哎呦妈呀，这我之前的话，这你真给我冲一杯啊？没事，我给你。哎呦，那谢谢你了啊，谢谢你了。对，这是什么？灵芝豹子粉啊，灵芝豹子粉，懂吗？所以说这个东西很贵，这个东西的话1-2000块钱一斤，这个东西真的破费了啊。啊，这也是你们去山上里面收集来的啊？对对对，哦，都好东西啊，这些来的啊，都是去山上收集来的。哟，喝一点是吧？啊，那个温水，我看一下。哟，这还挺好的嘞哦，你看这个冷水啊，都速溶，这个好啊。我看一下，你喝一点嘛。哎呦，你们这种大山里面采的跟那种完全不一样，跟那种大棚种植的，它这个东西就是喝到嘴里面特别有那种菌香的味道。那肯定香的了。就是你们平时的话，就是也有老板来收吗？还是自己拿到这个镇上面去卖呀？都是老板过来收的多，但是有时候老板嘛，下雨天，你看最近下雨了，难怪，他就不来。难怪他们这边的话，我家家户户啊，家家户这个条件好得很，是吧？哎，这个阿姐，嗯，就我问一下，就是老板来收的话，像这个东西是什么价格呀？哦，这啊，今天啊是什么价格呀？这个的话也贵得很的喽。哦，也贵得很呐。啊。嗯，哦，这个你看多少？这有什么价格？你看，如果价格合适的话，我这个买一点回去给我这个父母吃一下。你看嘛，像老板的话，嗯，他来收的话也要。300多一斤。嗯。哦。有时候也很贵的，所以的话，一般人都舍不得。这一斤的话就要喝好久了啊。啊，那一年多的了。啊，你看。我们这边的话就没人买一斤的，都是半斤。半斤是吧？老板就是拿一个罐嘛，就像我们。啊。
有人要吗？我们就装就这种瓶，哎，你对呀、啊。如果说你们就是这样，对，因为我一个人的话啊，就是在外面嘛。你看我如果说我自己喝的话，我也喝不完一斤，对吗？像这一瓶的话，好像都能喝好几个月。就是我想这个买一瓶，对吗？买两瓶，我自己留一瓶，我寄给父母一瓶。这样的话，就是这一瓶的话，就是。你看能不能这个卖两瓶给我嘛？这一瓶有半斤的了。哦，半斤那行吧，我就行吧。250克啊，250克那可以嘛？就是看看多少钱嘛，因为你大山里面的东西对吧？有时候呢，我们什么花钱买不到，真买不到，市面上都是那种种植的，我一喝就知道了。你们家这个喝到嘴里面有那种就是菌菇的那种香味，对吧？种植的对种植的那种苦又涩，不好喝啊。对我们这边的话嘛。所以我们这边的话嘛，早晚都要得喝哦，早晚都想、都要喝是吧？嗯，对。对啊，你看看嘛，就是多少钱一瓶是吧？你看看啊。真的很贵的啊，真的很贵。没事没事啊，我没事，我也不买多，我就买一斤还是买得起的啊。那我就跟你说实话吧，老板来收的价格，你真想要啊？啊，他是要给我们128一罐的喽。多少钱？128一罐。128。哦，他是拿多的嘞。妈呀，这么大一罐，他才给你128，半斤才128块钱啊！那已经很贵了。要是平常我们去赶摆的话嘛，就才就是200啊这样子。但是，没有老板过来说一次性拿完嘛，就少一点嘛。哦，128。嗯。哎呦。这么好的东西128，他你是不是被人家给哄了？这个的话，在我们那边。至少都是卖到4位数，懂吗？就是半斤的话，至少都要卖到一个零，啊，一个一，三个零这样，是吧？真的真的啊，真有那么贵、啊哦？对你跟我哦，对你跟我这个整两瓶啊，哎。整两瓶。